下来，下来，兄弟们，今天又来鱼塘这边钓鱼哈。然后今天把阿黄带过来了。阿黄，下来。阿黄现在一天比一天好啊，这个排骨啊，现在也没有以前那么明显了。下来，来。这个三轮车对他来说应该是太高了，下次把它放在凳子上面，让它从低的地方跳下来，然后慢慢的加高。阿王过来，这要下雨嘛，这一来就打雷。小宝贝，阿王帮我叼过来，对，钓鱼要用哈。哎，叼过来，叼过来，干什么事情要有始有终，知道吗？你不要碰一下就不管了，叼过来，叼过来，有吃啊，过来，好狗，给我，好狗。感觉马上要下雨了，来的不是时候啊，乌云密布。啰嗦了，还没开始钓就下雨了。阿黄，你在吃什么？阿黄，你吃啥呀？吃玉米啊！前一段时间钓鱼的时候剩了一坨玉米，他捡了吃了。这玉米挺甜的嘞。兄弟们，这是钓还是不钓啊？在打雷呀！我啥都不怕，就怕打雷闪电。阿黄，你怕呀？阿黄说心里话，狗是一条好狗。只是我带它出来的次数太少了，经常关在家里面。下次都带你出来哈。阿王，马上下雨了，下雨了怎么办？啊，下雨了，等会你就去三轮车下面避雨哈。这个不能吃，这个钓鱼的。马上就要下雨了，咱们还是先把鱼喂好。水面反光，这个鱼看不清。阿王看一下自己，看一下自己。阿王，这个是谁呀？这个是谁？傻狗！打雷呀！阿黄，你怕打雷吗？阿黄，现在咱们来钓鱼台这边钓哈，钓草鱼，钓堤坝那边。现在下雨了，那边会打滑啊，稍不留神就会掉下去。咱们钓一条草鱼，上次我老姐说想吃草鱼了，安排一条，最好钓2斤以上的，顺便看一下鱼多大了。其他的鱼竿都断了，咱们用这个7米2的杆子。哇，浮钓。兄弟们，中了一条1斤多的草鱼。阿黄，你叫什么啊？叫！这条草鱼吃的太饱了哈！哎呦，跑了就跑了，1斤多，太小了，争取钓个2斤以上的。这个雨一时半会儿估计不会停，估计要下一段时间。阿黄，咱们俩被困在这边了。鱼也不好钓，你就陪我钓鱼哈，下次以后要多带它出来，好狗。但是还会咳，那又在咳，但是咳的频率比以前要低很多。从来我家第1天到现在，天天吃药，这是犬窝咳。兄弟们有没有什么好的药？犬窝咳。那下雨天是不是不好钓啊？刚刚又喂饲料了，这个鱼也吃饱了。上了一条，但是应该不是草鱼，是草鱼也很小，没什么厉害。但是这一条扁鱼比上一次钓的要小一点。又是一条小扁鱼，这条扁鱼不算大，咱们把它放了。走吧。阿王，你叫什么啊？看到什么了？不钓了，回家。钓不到，下次来，明天不下雨的时候再来。
阿王淋雨回家，没办法，现在这个雨下小了，走回家。